大家好，欢迎回到比巴评测室，我是猪王。今天要讲的内容，原则上我希望大家永远都不要用上，但这又是一个在必要的时候非常实用的电脑技巧——重装系统。本期视频我会从头开始，手把手教会大家如何给我们的笔记本重装 Windows 操作系统。虽然 B 站上已经有很多重装系统的教程了，但是我看了其中的一些后发现，大部分都是针对台式机的，笔记本可能需要额外几步操作才能够完成。并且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习惯，因此这期视频我们就以笔记本为主角，以 Windows 11为例来讲讲怎么重装系统。由于是教程向的节目，篇幅可能会比较长，我也会相对啰嗦一些。毕竟呢，还是希望尽可能的向你展示更多的细节，让你的电脑尽快恢复正常。这里我会以目录的形式进行视频内容分段，你可以根据需求跳转到对应的标记点。好的，那么我们现在开始吧。首先，我们解决第一个疑问：什么情况下需要重装呢？在我刚接触笔记本的时候，那会儿几乎是每一台新电脑它都要重装系统。在以前盗版系统泛滥、大家正版意识不强的年代，厂商为了降低出售笔记本的成本，很多都是直接用 DOS 系统或者 Linux 系统出厂直接上架出售。这时候笔记本相当于是没有系统的，在实体店当场拆箱、当场装系统已经是家常便饭了。到后来 Windows 8.1 开始普及，微软给 OEM 厂商把预装系统的价格降低了不少。各家 OEM 考虑到出厂预装好系统 Office 这些软件，用户到手就能直接开始使用，更加方便一些，逐渐呢也开始预装 Windows 系统了。一般来说，预装好的系统通常是可以直接使用的。虽然现在有些厂商不是很道德，把预装系统捆绑了一堆无用的软件，像什么浏览器啊、第三方杀软啊等等。但实际上，你到手自己把它卸载掉，不会影响正常使用。所以通常遇到以下这么几种情况，我才会建议你重装系统。第一，系统功能严重异常，无法修复，会出现蓝屏、黑屏、死机、卡顿，或者直接没办法正常开机了。第二，安装应用软件后机器报错，无论怎么卸载重装软件都无法正常运行。第三，系统内杂乱的软件太多，硬盘爆满，无论怎么清理都腾不出空间。重要的资料已经挪走了，还是有很多自己不知道是什么的东西占了电脑的硬盘空间，想直接一下子全部清理掉。第四，电脑用太久了，想升级新版本的系统，体验新界面、新功能。第五，朋友、对象的电脑坏了，或者女同学的电脑出问题了请你帮忙重装一下。除了上面说的这些情况，其他的我都认为你可以不用重装电脑，没必要承担电脑损坏的风险。好的，既然你看到这一步了，说明你遇到了上面提到的问题，你已经准备重装了。那我得考考你啊，重装系统的第一步是什么呢？我的答案是备份重要文件。因为重装系统跟手机刷机类似，它是一个有一定风险的操作。既然它有风险，那么把风险值降到最低的办法，就是提前把电脑里的重要文件转移走。你可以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硬盘，把你重要的照片、视频、文件、备份好的聊天记录等数据拷贝出来。这样，即便电脑重装坏了，你的资料还是完好无损的。要是你不知道你电脑里哪些是重要文件，那可以设想一下假如你的电脑现在丢了，你最先想到的是哪些东西呢？我想这样应该能帮你判断资料的重要性。我家里的电脑，硬碟里面的东西，帮我沉到浴缸，把内容彻底清除干净。资料都备份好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得进入到第二步，选择重装方案了。这里我想先介绍一种特殊的方案，一般这个功能笔记本才有，台式机很少见到。部分笔记本自带了官方的恢复镜像，你可以通过它们自带的系统级出厂重置功能来达到和清空硬盘使用镜像重装的同样效果。可惜的是，目前搭载这个功能的厂商并不多据我所知，目前只有华硕、微星、戴尔以及蓝天的部分机器会搭载这个功能。我们这里以这台 Alienware M18和枪神7超劲版举例。M18 可以在按下开机键后连续按 F12 进入启动选项页面，在这里找到这个选项，点击进入，片刻等待之后会进入到它自带的系统恢复助手里。右下角可以找到重置选项卡，确认你机内的所有重要文件备份好了之后，点击开始重置。在这个菜单里，你可以选择重置为出厂设置，点击下一步，它会再次询问你是否需要备份。你可以根据你的需求进行选择，然后确认你的选项，点击下一步，机器就会直接进行工厂重置。只要你按照我们的选项来选，不用做额外的操作，
它只需要不到5分钟，就会跟你刚买的新电脑一样，直接清空所有的东西，回到电脑刚到手时的状态。然后你可以按照屏幕提示进行初始化。联网过程中 ，Windows 11通常会要求你强制联网，去登录微软账号。但是国内网络连接微软的土豆服务器，那叫一个又慢又不稳定。所以说呢，我这里还是建议你跳过联网。因此，你最好还是先断开电脑的网线。到联网的这一步，你可以按 Shift 加 F10，用鼠标选到弹出的 CMD 框中，输入这行字，按回车，电脑会重启，再重新进入初始化界面。之后到联网步骤里就会多出一个我没有互联网这一选项，点击这一项即可完整跳过。这时候电脑已经是安装完毕的状态了，按步骤完成初始化之后即可正常使用，功能均不受影响。ROG 的枪神7也是同理，你只需要在系统页面按住 Shift 键点击重启，进入到高级恢复界面，点击疑难解答，然后点击这个，即可进入恢复界面，然后选择恢复系统，点击是，5分钟内就会完成恢复，进入初始化界面。同样按照步骤完成初始化后，即可正常使用，功能不受影响。看到这里就有同学要问了，既然重装系统如此简单，为什么我们还要大费周章出一个这么长的视频教程呢？这不是2分钟就把事情讲明白了吗？这个 OS 出厂恢复功能虽然是好用，但是呢，它也有很多弊端。第一是，除了这几个厂商有内置恢复镜像以外，其他厂商目前是没有这个功能的。它跟 Windows 自带的系统重置完全不同，它相当于在第三方系统里把预先安装好的 Windows 镜像解压缩一遍，覆盖重新安装，而 Windows 重置是在目前已经安装好使用过的系统上进行重新擦除、修正错误，本质不同，对应的效果也不同。第二种情况是，如果你原装的恢复分区被破坏了，这个功能就失效了，只能用普通的方法重装，一样是没有办法通过这个功能进行系统重装还原的。假如上面的方法你不适用，这时候我们就开始进入正片了，隔盘重装。首先，在你打算重装之前，请购买一个 U 盘，容量最小8GB， 通常建议是16GB 或者32GB， 当然你再买大一些的也可以啊。我们随后会把这个 U 盘制作成系统安装盘，你可以这么理解，这个有点像很久以前的系统安装光碟或者说软碟，只不过呢，把系统盘的存储介质换成了 U 盘。U 盘的速度相比光碟读写会更快，因此系统安装的速度也一定取决于你 U 盘的速度，所以建议买 USB 3.0 规格或以上的 U 盘。当然，如果你手头有 USB 2.0 的盘，那也不是不能用啊，就是速度慢点嘛，对功能是没有影响的，放心好了。其实，在 B 站上也有很多教程会教你在没有 U 盘的情况下重装系统。我简单研究了一下，这类方法通常是把现有的硬盘空余容量划出一个分区，安装成 PE 系统，再通过这个分区单独启动 PE， 对原分区进行系统重装的操作。确实那也是个办法，但是我总觉得不隔盘重装就不是彻头彻尾的重装，不够干净，不够爽。所以说呢，我这里还是建议大家借助 U 盘来重装。U 盘准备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制作启动盘了。这里我通常会有2种大的方案，第一种是官方安装工具制作 U 盘，第二种是第三方的 U 盘引导工具刻盘。可能这里会有观众说，我一般重装用的都是 WinPE 的 U 盘，比这个制作镜像方便多了。而且呢，在 PE 里运行 DiskGenius 快速格式化硬盘，镜像也能用安装器直接安装，更方便。而且 PE 里还有一些特殊的功能，很实用啊。确实是这样啊。PE 是目前使用最广泛的装机工具，也是从 Windows XP 就开始延续下来的使用习惯。但也因为它流传的时间够久远， PE 也有很多弊端。就比如有些 PE 它安装出来的系统会捆绑广告软件、篡改浏览器首页等等，就让人很不爽了。既然我都教你重装系统了，那我得保证你装出来的系统跟微软提供的镜像包里一模一样。因此，这里我会推荐我个人常用的几个方案，它没有对错，完全是个人的习惯和喜好问题，所以根据你自己的想法来即可。第
第一种方案是用官方的 Windows 11镜像制作工具，这个是最官方、最正规的方案。只要你用这种方法制作出来的 U 盘，基本上保证是100%没问题的。首先进入到微软的软件下载中心，在这个页面里点击选择你需要的系统版本。这里我们以 Windows 11为例，在这个页面里，你可以在创建 Windows 11安装这一栏点击立即下载，就可以获得一个启动盘制作工具。把 U 盘插到你的电脑上，如果你的电脑此时已经无法使用了，可以用另一台能运行的电脑来完成 U 盘制作。制作过程非常简单，甚至可以说是无脑。点击下一步，在这一项里选择 U 盘，选择对应你插上的 U 盘盘符。注意啊，这里最好只插你要制作的盘，拔掉其他无关的盘。接下来会格式化掉你 U 盘里的所有内容。确认完毕之后，它就会开始自动化的启动 U 盘制作过程了。很简单，对吧？但是接下来就是痛苦的时候了。它的这个制作工具只有几兆，但众所周知啊，完整的 Windows 安装镜像可得4-5个 G 啊。于是它就得给你现场下载镜像。注意到这个不会影响你正常使用电脑的提醒了没？这意味着它不怎么占用网速，所以下载真的很慢很慢，通常要花1个小时甚至以上的时间才能够准备好。真的啊，1000兆宽带专线硬是用出了10兆小水管的感觉。那除了第一种官方的启动盘制作方法，我个人还是更推荐使用第三方工具来进行启动 U 盘的制作。常用的制作软件，我个人更推荐这个 R， 我也不知道怎么念，和这个 Ventoy。这个软件是一个 Windows Linux 系统开源的启动盘制作工具，就像它官网的描述一样，麻雀虽小，但五脏俱全。一个1.4兆的软件就能直接把系统镜像刻录到 U 盘内，实现跟官方工具一样的效果。这时候我们就需要准备另一个东西，叫做系统镜像了。那这个镜像在哪里下载呢？这里我推荐一个网站，叫做 Next I Tell You。这个网站的前身是 MXDN I Tell You， 是一个比较知名的镜像下载站。这里你能很方便的找到各种系统软件的镜像。简单注册并登录之后，你就能在这里找到 Windows 11的镜像了。除了它建议使用的版本以外，你还可以在下方找到对应的先前的版本，想选哪个选哪个。如果你不知道要安装什么版本，那我的建议是可以选择最新版往上退一个版本。最新版可能还存在一些 bug， 后续才会更新推送修复。那因此呢，上一个版本往往是最靠谱的一版。那如果你非要问我装哪个系统好，或者说我的新电脑可以通过这个方式装老系统吗？有个很实在的判断方法是你的电脑有什么版本的驱动。有一个简单办法来确认这一点，你可以先上你的笔记本电脑官网，查一下这个型号的机器有什么版本系统的驱动。通常来说呢，新的电脑只有 Windows 11的驱动，老一点的可能有 Windows 8.1、Windows 10、11都有，再老一点的可能还支持 Windows 7啊。系统通常向后兼容，也就意味着老电脑可以装新系统，但新电脑装老系统可能就没有办法正常使用所有功能了。从我个人的习惯来说，建议是如果能装 Windows 11就尽量装 Windows 11好了。目前从兼容性等各种角度来说， Windows 11基本上跟之前的系统一样没太多毛病，并且由于12代之后的酷睿处理器加入了大小核功能，而 Win 11的兼容性是相对来说最好的，所以原则上我还是更建议你安装 Win 11一些，性能方面不容易出问题。当然，如果你的工作比较特殊，对系统有硬性要求，老的系统硬要装也是可以的，就是驱动适配方面可能只有通用版了，导致一些功能会不正常，这一点你就得自己考虑了。然后是系统版本，一般微软的镜像会分为2种 ，2C 和 2B。C 版的系统通常可以安装家庭版、专业版 ，B 版的系统可以安装教育版、企业版、专业版、专业工作站版。如果没有特殊需求，我更建议你选择家庭版。目前家庭版可以满足绝大多数用户的使用需求，即便你没有主策略工具，现在也能通过修改注册表的手段停止系统更新、关闭 Windows Defender 等操作。而且我们现在的笔记本通常都是包含了一份家庭版系统的激活序列号的，相当于你已经为这个系统付过钱了。这个系统的激活码会一直绑定在你的主板上，重装完系统之后，机器会读取你的激活码，为你自动激活。如果你安装的是其他版本，那货不对版就没有办法激活了。Windows 并不是免费系统啊，从支持正版的角度出发，这样你就得重新购买一份系统了。接下来就是下载镜像了，我们这里选择 Windows 11 Consumer 版本。你看看啊，这个镜像的下载速度，
果然还是现代化的工具比较靠谱啊，5分钟就下完了。然后我们用管理员模式运行这个工具，设备选择你的 U 盘，引导类型选择镜像文件，点击右边的选择按钮，找到刚才下载好的镜像，分区类型就默认是 GPT， 目标系统类型也保持默认 UEFI 即可。这2个选项都是新笔记本默认支持的。下面的格式化选项保持默认就行了。注意啊，上面的微软官方工具以及这个工具都会对 U 盘进行格式化，清空 U 盘里的所有数据。所以说做系统盘之前也记得保存好 U 盘里的重要文件。然后点击开始，这里跳出的选项我建议是默认，或者根据你的需求来。然后确认，等待片刻，一个系统盘就做好了。拔出 U 盘重新插上之后， U 盘里应该会有这些文件。如果中途出现了报错，那可以换一个镜像，或者换一个接口，换一个 U 盘再试试看。这个时候把 U 盘插上，以这台联想拯救者 R9000X 为例，按 F2 进入笔记本的 BIOS， 点击 More Setting， 进入高级管理界面，按 F9 先还原一遍出厂设置，再在 Boot 目录里把 U 盘设置成第一启动项，再按 F10 保存并重新启动，就能引导 U 盘启动了。当然，你也可以在开机的时候猛按 F12 进入高级启动选项，在这个界面里选择 U 盘启动，也能达到同样的效果。除了上面提到的这个 ARP 软件，另一个工具 Ventoy 也是同事安利给我的。它的原理类似啊，先给 U 盘制作一个引导目录，但不同的是，它可以在 U 盘里存放多个系统镜像，然后启动后呢再进行加载，这样就不用每用一个镜像就要重新刻一遍盘了。下载这个软件后解压，以管理员启动 Ventoy to Disk， 然后这里点击安装，它会提示你格式化，点击2遍确定之后，它会自动给你进行 U 盘引导程序的生成。完成后，你在此电脑里能够找到 U 盘对应的盘符，接下来你就可以在这个盘里放入你需要的镜像了，然后弹出，把 U 盘插上电脑，和上面的步骤一样，选择 U 盘启动。部分电脑可能会在启动的时候提示你，你的电脑安全策略不允许你启动这个 U 盘。这时候你可以选择在 BIOS 里找到 Secure Boot 选项，把它关闭，这样就能顺利启动了。启动后，接下来就进入安装步骤。进入这个页面后，选项可以保持默认，点击下一页，点击现在安装。在这里选择你要安装的系统版本，上面有提到过。如果你想直接激活，那选择家庭版就行了。接下来勾选接受软件许可条款，点击下一页。这里它会提示你执行哪种升级的安装，选择自定义即可跳转到磁盘选择页面。它会问你，你想把 Windows 安装在哪里呢？如果你的电脑里已经安装了系统，你会看到这样一个画面，驱动器0加上好几个不同的分区，1、2、3、4，后面也会分别标注类型，分别是系统分区、MSR 分区、主分区、恢复分区。这里我会请后期把对应分区的用途打在屏幕上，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可以参考一下。注意啊，这里的分区是系统正常运行的必要选项，如果你不是打算全部清空，那就不要对它进行调整。如果你需要分盘或者保留你硬盘里的其他目录，比如说 D 盘的内容，你可以通过容量来判断哪个是 C 盘，然后格式化 C 盘对应的主分区，再选择安装到 C 盘里，这样你 D、E 盘等其他盘的内容就会被保留下来了。那在这里，我个人的建议是，如果你只有一个硬盘，最好是整个硬盘清空，重新进行分区，这样能够解决大部分因为系统安装导致的 bug。而且现在大家普遍使用的是固态硬盘了，基本上不需要遵循之前的机械盘那种需要多个分区把软件尽量放在 D 盘的习惯。所以说我通常是粗暴的把对应的驱动器所有的分区都删掉，因为数据我全部都备份过了，所以不用害怕嘛。然后直接点击下一步，系统会直接给你重新自动分区，并且会把系统安装在主分区内。接下来等待它自动读条，多次重启，然后就进入到熟悉的界面了。然后你可以按照屏幕提示进行初始化，在漫长的下一步、下一步、下一步之后，多次重启，终于能够进入到桌面了。如果是重置系统，那到这一步就结束了。但如果是给笔记本重装的话，那到这一步只能说完成了50%啊！你会发现初始化的过程中，屏幕帧数很低，甚至有的机器触控板不能用，无法联网，没有声音。接下来是我认为最重要，但是很多教程里都不会教你的一步，也是系统重装过程里无可或缺的一步，
那就是装驱动。虽然它看起来已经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了，甚至在新版的 Windows 10和11操作系统里，你只要连上网，打开 Windows 自动更新功能，它会自己给你打驱动，设备管理器里的问号就会自动一个个消失。但是呢，从我个人使用这么久的经验来看，这并不是一个最好的方法。微软给你自动安装的，通常是他们数据库里根据你的硬件识别的硬件 ID 后提供出对应的驱动。由于只是通用版，它并不是你电脑 OEM 厂商根据你的电脑实际验证过的版本，所以说它基本上只是做到了能用，但可能会缺胳膊少腿。还有一些特殊型号的部件，它也可能根本不识别。更有甚者，像这台 R9000X 一样，默认装好系统后，系统里并没有集成无线网卡驱动，它也没办法直接插网线，上不了网，自然也用不了这个自动更新了。那今天我会给你一个更加靠谱的办法。通常我们的笔记本品牌官网都会提供对应型号的驱动，所以最好的办法是提前在官网下载驱动，一个一个安装。这里我们用拯救者 R9000X 举例，首先到联想驱动下载的网站，找到 R9000X 对应的驱动页面，分别下载这里对应部件的驱动。我习惯性把我们需要安装的驱动分为几个大类：芯片组类、声音类、显示设备类、网卡相关、外设相关、软件相关。这里头有一项比较特殊的是 BIOS， 如果没有特别的情况 ，BIOS 没有必要下载更新，切记啊！安装顺序在这台电脑上没有额外的要求，我个人的安装习惯是先安装芯片组相关的驱动，然后再安装其他驱动。安装之后最好是按提示要求重启。R9000X 的组件算是比较少的，如果是一些功能更多的，那驱动数量通常会更多。这时候最好是打包直接全部下载下来，一个一个安装上去。虽然有些麻烦，但这是最保险也是最稳妥的办法。这里我们也演示了一遍 M18 的驱动安装。像这种高端的游戏本，它的特殊功能比较多，因此它要装的驱动可能就比较多，过程呢也相对麻烦一些。另外，各家的控制中心软件通常也会提供驱动安装功能，大部分主要驱动呢也可以通过控制中心来安装。但根据我的经验，这个软件的驱动检测不是很全面，部分缺少的驱动它可能检测不出来，可靠性不如官网下载的驱动来得高。等全部安装完成后，这时我们可以打开设备管理器，检查是否有黄色的感叹号。如果没有，或者你各项常用的功能都正常的话，那装驱动基本上就到此为止了。最后就是设置和激活步骤。如果你按照我上面的提示安装的是家庭版的系统，那只需要联网，你的电脑就应该已经完成激活了。可以在设置、系统、激活页面里找到。但如果你安装的是其他版本的系统，而系统又没有自带的数字激活密钥，可能就需要手动激活一下。Windows 自带了 Windows 软件授权管理工具 SLMGR 命令行，可以通过 CMD 快速设置你的版本密钥、激活密钥，或者是设置 KMS 服务器地址，或者通过第三方的 KMS 工具进行激活。但无论如何，请支持正版，谢谢。除了驱动，一些必要的应用最好也能安装上，避免夜长梦多嘛。办公软件可以考虑 WPS， 或者使用 Office Tool Plus 安装 Office 套件。解压软件，我个人更推荐360压缩国际版，纯净没有广告。但如果你有360洁癖，那7zip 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播放器 Windows 自带的并不好用 ，Port Player 是目前最流行的播放器之一，它会更加方便一些。还有很多常用的软件，欢迎你们在弹幕或者评论区打出来，这里就不再赘述了。好了，这期重装系统的教程到这里也就接近尾声了。如果对你有帮助，那不妨长按点赞按钮，给我们来个一键3连支持一下。你也可以关注一下比巴评测室的官方微信公众号，每天和我一起互动，交流买本心得，帮助电脑小白。这是比巴评测室，我是猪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